各位同学，大家好。上一节课我们已经安装好了小程序开发工具，这一节课啊，我们就要把 HBuildX 软件给安装一下。接下来呢，我切换到思维导图上面，把这节课的任务清单讲一下。我们要使用的这个 HBuildX 软件安装起来非常的简单，因为这个软件呢是绿色版的软件，所以呢，各位同学啊，你从 Git 上面下载到 HBuildX 压缩包以后，压缩呢就可以使用了。有的同学呢想从 HBuildX 官方网站下载最新版的这个软件，行不行呢？当然是可以的，只不过呢你还要给 HBuildX 去捆绑一些插件。如果说呢你要是从 Git 上面下载下来 HBuildX， 那么我已经为各位同学啊捆绑好了这些插件，那么你假锁啊就可以使用 HBuildX 了。在使用 HBuildX 的时候呢，有一个重要的设置咱们需要去做一下，就是去设置一下小程序开发工具的路径。因为 HBuildX 这个工具啊，将来我们在编译 UIPP 移动端项目的时候，编译出来的项目呢是要输出到小程序开发工具上面的，所以呢我们必须要在 HBuildX 上面去配置一下小程序开发工具的安装路径。好了，各位同学，这节课的任务啊一共是两个，那么咱们就先从解压缩 HBuildX 开始吧。各位同学请看，现在呢我已经把 HBuildX 解压缩出来了，咱们去双击这个图标啊就可以启动 HBuildX 了。好了，同学们，你把 HBuildX 启动一下吧。我现在呢切换到了手册上面，那么我给各位同学展示的是第一章第七节的内容。刚才呢我们已经把 HBuildX 的压缩包解压缩并且启动了一下这个软件。启动之后呢，接下来咱们就要去设置一下具体的内容。比如说呢，咱们必须要把小程序开发工具的路径设置到 HBuildX 上面。那么咱们怎么去设置这个路径呢？非常的简单。咱们首先呢是要找到 HBuildX 的设置页面，然后呢找到其中的这个运行设置选项，点击一下。然后呢在其中的这个面板里边，我们找到微信开发者工具路径。接下来呢把小程序开发工具的安装路径填到这个文本框上面。各位同学需要注意一下，这个路径是安装目录的路径，并不是包含 EXE 文件。有的同学呢直接把这个开发工具 EXE 文件的路径写上来了，这个是不对的。千万不要写 EXE 文件的路径，而是安装的目录的路径。默认情况下呢，这个小程序开发工具安装的路径呢是 CPAN Program Fields x86， 然后找到 Tencent， 再往下呢就是这个开发工具的安装目录了。各位同学，你到本地电脑啊找一下这个安装路径，把这个路径复制一下，然后一会儿呢咱们去设置一下这个路径。我现在进入到微信小程序开发工具的安装目录了。有的时候呢你把这个工具叫做微信开发者工具也行，这两种称呼方式呢都对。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路径吧。各位同学看好这个路径呢，我现在把它复制一下，接下来呢我把它粘贴到 HBuildX 上面就行了。我现在启动了 HBuildX， 同学们咱们来看一下怎么去设置开发者工具的路径。在这儿呢点击工具，然后选择其中的第一个选项，就是设置。那么接下来呢在这个设置窗口里边呢，咱们去先把字体呢给设置大一点，因为有的时候啊你这个字体太小的话，分不清是中文的逗号还是英文的逗号。如果说我们在写代码的时候写上了中文的逗号或者中文的分号，那么咱们这个代码肯定是有问题的，对吧？所以我建议各位同学呢可以把编辑器的字体调大一点，比如说调成18像素啊，或者调成20像素啊，这个都可以，根据你个人的习惯去调整一下字体大小，反正呢这个字体呢不要太小就行了。接下来呢咱们去看一下运行设置。咱们要到这个栏目里边呢去找一下小程序运行配置，然后呢在下方的这个文本框里边填写一下刚才我们复制的这个安装目录的地址，粘贴过来以后就 OK 了。各位同学， HBuildX 工具呢咱们就配置好了。好了，同学们，你把这个任务给做一下吧。以上的这些啊就是本次课程的全部内容了。各位同学，咱们下节课再见。